以分享的快乐，需要一些过程。快乐总是能被记得，因为记忆只留下美好的。你是你自己的作者，何必写那么难演的剧本？话说的太多了，我只是忘你啦，耶。放手。
我喜欢你，爱爱你。这些智慧该如何才获得？爱你，我认识了快乐，它在我手中难得的一刻。快乐，它带我上了难。